在美国境内有着数千英里的各类石化燃料管道，它们分别输送着原油、汽油、天然气和一些石化产品，纵横交错在整个美国大陆。有时候这些管道会泄露、爆炸或者引起熊熊大火，从而危及到公众健康和安全，污染环境，以及造成巨额的财产损失。而今天的这起事故算是众多管道事故当中数一数二的存在。这是一张来自1999年6月12日西雅图时报的头版头条照片，上面赫然印着几个大字：一切都死了。下面附上了一张航拍图，我们可以看到，在绿油油的树林当中出现了一条黑色的轨道，这犹如一根被引燃的导火索，所到之处全部都烧焦了。其实，在2天之前，这里的场景是这样的：巨大的黑烟几乎笼罩了整个城市。这条黑色轨迹就是一个巨大的火球沿着溪流穿过公园的路线被烧焦的残局。那么6月10号这一天，这个城市究竟发生了什么呢？美国华盛顿州贝林汉位于太平洋西北海岸的贝林汉湾，距离加拿大边境不远，离西雅图北部约85英里。这是美国本土最北端的中型城市。而霍特科姆瀑布公园是贝林汉市的一座占地约0.98平方公里的公园。既然叫做瀑布公园，那必然有4组瀑布连接着霍特科姆溪流。这是周边居民平日里度过闲暇时光的最好去处。除了钓鱼、游泳、跑步、骑行，在夏天，人们还都喜欢在瀑布下游戏水玩耍。有些胆子大的人还喜欢从瀑布上跳下来，感受着溪水带来的清凉，别提有多惬意。可是居民们不知道的是，在这个天然公园的地底下，掩埋着美国西海岸最重要的燃料管道之一——奥林匹克输油管，而且它刚好位于溪流的下方。这条管道始于霍特科姆县和安纳科特斯的炼油厂，1999年建成，约400英里，向南延伸至西雅图和波特兰，将精炼石油产品从华盛顿州的西北部输送到俄勒冈州波特兰市的南部地区。1999年6月10日星期四，2个10岁的男孩韦德金和史蒂芬齐奥瓦斯相约去公园探索树林和溪流，他们准备在那里度过下午的时光。大约在3点左右，他们隐约闻到了一股特殊且浓烈的气味蔓延在树林里。2个孩子当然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他们照样玩着。可是这股气味却渐渐飘到了城里，引起了许多人的注意。与此同时，在奥林匹克管道运营商的控制室里出现了一些异常情况，警报声响起，一个站点的泵送停止，似乎有些不对劲，而运营商暂时也无法弄清楚问题到底出在哪里。而实际上，在下午3点20分左右，贝林汉水厂附近的奥林匹克管道发生了破裂。直到3点25分左右，已经有汽油泄露到了霍特科姆溪流中，并且逐渐蔓延到整个霍特科姆瀑布公园的流域。下午4点24分，一名驾车经过霍特科姆溪流的女子拨打了911，她声称闻到了一股非常难闻的气味，并且让人呼吸不适。没过多久，住在溪流附近的居民也陆续拨打了911，报告了强烈的汽油味，并且溪流的颜色也正在发生变化。贝林汉消防局接到通知后，立刻赶到了现场。此时，大量的汽油已经把小溪染成了粉红色。消防局赶紧通知了奥林匹克输油管道公司发生了泄露，并疏散了溪流周围的人群。接到通知后的奥林匹克管道控制员开始关闭阀门，以隔离破裂处。贯穿公园的溪流周围的道路也被警察和消防队封锁，并叫来了一支危险材料小组进行调查。下午4点34分，消防员看到小溪中冒出了烟雾，并且溪水已经变成了黄色，完完全全变成了一条汽油河。到了4点46分，广播电台开始播报紧急通知，督促人们尽快远离小溪。大约10分钟后，奥林匹克控制员也拨打了911调度电话，报告确认了管道已经向溪流泄露了大量的汽油。此时的公园内，溪流上已经覆盖了厚厚的一层汽油，空气当中也充满了汽油挥发的蒸汽粒子，就差一点点火星，足够让这条溪流变成一条火龙。而恰好2个男孩韦德和史蒂芬并没有撤离，他们还在溪流旁探险。此时，他们发现了一个丢弃的丁烷打火机，于是充满好奇心的男孩开始疯狂地把玩它，试着把它点燃。下午5点02分，只听一声巨响，泄露的汽油在溪流上燃烧，导致了巨大的爆炸。随后，火球沿着地面和河床向西贝林汉方向滚动了1英里多。这场面犹如一根点燃的引线，火球燃烧时烧毁了河床附近的植被以及它经过的几乎所有东西。在这之后，一团巨大的浓烟冲上天空，一眼望不到头，连数英里外的人都看得到。此时，2个孩子全身着火后，纷纷跳入溪流中，试图扑灭大火，但他们的皮肤已经被严重烧伤。在上岸后，他们2个踉踉跄跄地找到附近的人求助，最后被救护车送到了最近的医院。
之后还被直升机送往了西雅图医院的烧伤科，但是在第二天，2名男孩还是离开了人世。另外还有一名18岁的高中生利亚姆·伍德。这个夏天他即将高中毕业，由于喜欢飞钓，他独自去了公园放松考试前的压力，在家里留下了一张纸条，告诉父母：伙计们，我在钓鱼，天黑前回来，作业已经做完，还附上了心形符号利亚姆。而在事故发生时，他正在全神贯注的飞钓，由于吸入了大量的汽油蒸汽后昏迷，并掉入小溪中，最终溺水身亡。除此之外，还有8人受伤。而幸运的是，火势和爆炸都集中在了公园内，大部分汽油在顺着溪流经过人口较为密集的住宅区前就已经被燃烧殆尽。如果大火没有点燃，更多的汽油将会流入贝林汉市中心以及更远的贝林汉湾，到那个时候再点燃的话，后果就会不堪设想。所以当局认为，虽然火源是被小男孩无意间点起的，但他们可能无形当中挽救了不少人的生命。据统计，火灾区域面积达到了26英亩，大火烧毁了河床沿岸2.5英里的植被，以及10万尾鱼和其他水生生物和野生动物。火灾产生的大量烟雾导致5号洲际公路在事故发生当晚关闭了数小时。爆炸和火灾还导致了电力中断了好几个小时，附近许多建筑物的窗户都被震碎，一栋房屋被彻底摧毁。该市的水处理厂位于爆炸现场附近，虽然建筑物本身幸免于难，但里面的一切都被摧毁，导致该市的部分水处理和分配系统受损。贝林汉的供水系统瘫痪了将近1周才恢复。事故总计影响了4000多人，财产损失估计为5845万5927美元。其中大部分是由爆炸造成的，而由于管道破损，导致了27万7000加仑的汽油泄露到了河床中。贝林汉的自来水处理人员被迫徒手添加化学品，以确保水源的安全，直到工厂重建。1999年7月28日，在爆炸当中丧生的2名男孩的父母向华盛顿州霍特赫姆县高级法院提起了非正常死亡诉讼，并将管道公司以及3名员工列为被告。2002年4月10日，两家人和奥林匹克管道公司达成庭外和解，他们同意向2名男孩的家人支付7500万美元，而高中生利亚姆·伍德的家人与这2家公司达成了一项单独的未被公开的和解协议。在爆炸事故发生后，地方、州和联邦政府开展了一系列调查，通过了新的州法律，提出了联邦立法，并提起了各种诉讼和执法行动。美国管道安全办公室在2000年6月发布了调查报告，他们指出事故并非是单一的错误，而是一系列失误造成的，其中大部分都是奥林匹克管道公司的过错，他们未能对员工进行适当的培训，而且公司以不安全的方式运营着奥林匹克管道，并违反了安全管道的标准。针对这些失误，美国管道安全办公室宣布将对管道公司处以300多万美元的罚款。2002年12月11日，奥林匹克管道公司在美国西雅图地方法院承认了一项违反危险液体管道安全法的重罪指控和2项违反清洁水法的轻罪指控。公司同意支付1.12亿美元，以和解所有联邦刑事罚款和大多数针对他们的刑事诉讼。另外，华盛顿州还向奥林匹克管道公司处以民事罚款250万美元，背后的合资企业壳牌公司罚款500万美元。这起发生在1999年的奥林匹克管道爆炸事故，不仅造成了生命的逝去和环境的破坏，更揭示了工业基础设施管理当中的严重漏洞。它成为美国管道安全历史上的重要转折点，促使相关行业和政府机构重新审视并改造管道安全管理制度。2002年12月，国会通过了2002年管道安全改进法案，乔治·布什签署了该法案。此后，联邦法律也进行了后续修订。2021年，拜登政府增加了安全管道资金，同时为天然气集出管道引入了新的监管监督。那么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各位对这起事故有什么看法，可以在评论区下方留言。如果觉得视频做得还不错的话，别忘了点赞、收藏和关注。我是郑冉，咱们下期视频再见吧。